别的好，而且你特别融入。超爱你，好喜欢你。谢谢你，你从哪儿来的呢？杭州。杭州是吧？来看你。我接着下一站要到苏州去了。然后你们有人会去吗？哦，谢谢你们。苏州是连开。今天应该是我为数不多这么近的距离，可以跟好多朋友们见面，所以呢，我今天会特别抓住这个机会，一有时间就跟你们互动，行吗？